Hello， 各位观众，我系小提琴两 Sir。好，我今日想同大家一齐练下五级嘅 scales。首先 ，D flat major， 即系 C major， 吞高半级，唔使换把。好，开始。跟住到 E flat major 咧，就係一把上四把 E flat。好，開始。呢度上四把。F major 咧同 E flat major 係一樣，只係把位褪高咗一級，即係二把上五把，二把開始。好，準備。跟住到 G major， 一把上三把，再上五把嘅。呢度上五把，伸四指，縮翻個四指。直接落一把位四指，好 A major， 一把上三把再上六把嘅會係，好準備起。伸四，縮翻個四，落三把，落翻一把。到小調 minor， 我哋會揀 harmonic 和聲小調。因為容易記啲，上落一樣都係第七粒音升高半級。C sharp minor 唔使換把，開始起，升高，升高。C sharp minor 一樣，吞低一級，二把開始起，升高，升高，升高。一樣都是一把上四把的，又是第七粒音升高，升高，
打。落翻一把。G minor 同 G major 指法一樣，上三把，上五把，伸四指，縮翻四指，直接落一把位。A minor 同 A major 指法一樣，起上三把，上六把，伸四，縮翻個四，落三把。一把，arpeggios 爬音，啲指法會同 scales 一模一樣，不過就少咗啲音啊。D flat major。Major 上四把，落一把 ，F major 褪高一格，二把开始，上五把，arpeggios 嘅 minor 就係 major 中間嗰粒音降低就得啦。C sharp minor 降低一級 ，B minor。G major 三把，六把，三把，一把。A major。即是 G major 降低中間那粒，起上上 A minor， 即是 A major 降低中間那粒，起上。
Dominant Seventh 屬七和弦 ，Key of B flat， 記住就唔係 B flat 音開始，係數五個音 F 音開始。起。Key of C， 即係 G 音開始。起。Key of D， 即是 A 音開始，起。Diminished sevenths， 減七和弦。Starting on G， 即是真的 G 音開始了，起。Starting on D 同 Starting on G 一樣，隔離線開始就得啦。起。Chromatic scales 半音階，背熟呢套指法。零一一二二三四零一一二二三四零就得噶啦。Starting on G， 零一一二二三四零一一二二三四零一一二。二三四零一一二，跟住落翻落嚟，一樣倒翻轉得噶啦。一一零四三二二一一零四三二二一一零四三。Starting on A 就一指開始啦，起。Starting on B flat， 快啲咯，起。